大风吹过，吹过我的心。再也不会为我掉泪滴。别唱了，睡觉。你放手，萧雨山。我不放，我要一直抱着你，抱到永远。你先放开。我不放，我一放了你就飞走了。我知道，你可能没有那么喜欢我，但是。你能不能给我个机会让我喜欢你呢？你先放开。我不放，除非你答应我。我答应你什么？你答应让我们好好在一起。你说呀。我答应你。林总说你家没吃的，让我给你带点早餐过来。都是我喜欢的，谢谢啊。哎，也谢谢凌玉。你赶快吃吧，吃完了去上班。上班？我不去。我今天就交辞职报告，我不干了，我辞职。林总说不许你辞职。他凭什么不让我辞职？他又不是我上司，我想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那要是我不想让你辞职呢？啊？你也不是我上司啊。那我是你什么呀？好朋友，对，好朋友。你不知道，医院里面有我不想见的人，我见着他我心里别扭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？你怎么会知道？你昨天说的。昨天。昨天，你照顾的我。不然呢？那我没有说什么不该说的话吧？我没有做什么不该做的事吧？我好像还梦着我抱你来着。是，做梦。做梦就好，做梦就好。哎，小爱今天打疫苗，我们一起去吧。嗯。女人的脸怎么说变就变？生什么气呀？